95%的人买的冰箱不是这不满意就是那不满意。买冰箱一定要对照我说的5点。首先你记住，冰箱之类的电器那都是卖新不卖旧，冰箱的后面标注有生产日期，买今年生产的越近越好，别买前几年生产的库存货。第二，冰箱放厨房里一定要买嵌入式的冰箱，还要把冰箱门打开90度以后，试试抽屉能不能正常的抽拉，记得买缝纫无上的，这样冰箱里面不会结霜。第三，买变频不买定频，这样更省电。第四，冰箱有单循环有3循环，一定要买斗力3循环的。怎么区分？你去问客服。冰箱有几个蒸发器，如果只有一个那就是单循环，这一点很重要。第五就是冰箱的容量，不管家里人多人少，都得选400升以上。逢年过节放点腊肉年货，客人来了多炖几个火锅，一点不操心。